嗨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卡叔，今天来跟大家讲一下三四怎么打。这一关算是比较难打的，打通这一关以后，你的基建你就可以解锁你的基建第三层，所以说这一关是蛮重要的。就算你不能三星通关，你也最好先把它打通再说。我这边卡叔的等级呢，全部都是精英一等，除了阿米亚 Sir F， 你需要两个捕食。然后你最好有龟龟，有龟的话你的等级可以压比较低，记得把它的技能改成二技，你要在编程这个页面改它的技能才会生效的，记得你在角色那边改是没用的，记得这个部分。驯使也把它的技能改为二技，就是这样开始。首先一开始你可以放柯天使在左边这个草，然后柯天使其实可以做超级多的伤害，可以的话最好把他的那个伤害也提升一下，然后放驯使跟灵雨，灵雨可以帮忙打一下左边的伤害，然后记得放驯使的技能，然后就放坦克在这一边，但是我不小心按错了，哎呀，就龟龟你要放在驯使的另一边，然后就可以把灵雨撤退掉，再按驯使的技能再补 Jessica 在另外一个草那边，然后先放一个捕食，然后把石月放在门的左边，然后再补一个捕食，然后把燕云放在门的右边这样，然后你可以把灵雨跟剑圣放在这边的左右边，然后这一波就不算太难打，就注意血量，不行就补血量就可以了。然后就到最后大岛的部分，这边我会先把这个灵雨撤掉，这边我剑圣死了，其实我应该先放阿米亚去吸引伤害的，我先放阿米亚吸引伤害的话，我的那个剑圣就不会死，就可以更快的清理掉这边的敌人，然后把基本上就是把所有技能都按一按，把所有技能都按一按以后呢，就可以把这边的小兵都清理掉，这边先放一个驯使去吸收一下这个大佬的伤害，不然那个伤害有点高。只要我们把这些小兵都清理掉以后，只要有一只坦没死的话呢，其实他就不会进满，这个大佬就不会进满，就接下来就只要慢慢打，慢慢补伤害就可以了。记得就把技能都放一放，就可以轻松通关。你打通了吗？留言告诉我吧。我是卡叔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